台湾女运棒球好手杨代刚回来了，今年她第三度拿下太平洋联盟外野手金手套奖，打破前辈郭泰元获奖两次的纪录。回顾今年球季大丰收，杨代刚不忘感谢教练和球迷的支持。对于金手套，连续三年可以拿到，我觉得最重要的是，防护员那些教练团能够有机会让我出场，然后在受伤也让我出场，那防护员我觉得非常感谢他们。对，杨代刚今年球季因为受伤中断连续出赛的记录，但表现依旧亮眼，不仅在手背上获得金手套肯定，打击方面敲出25支全垒打，也写下个人生涯单季新高。好，我们请代刚来捐赠我们。杨代刚积极参与公益活动，在今年球季前设下打出一支全垒打就捐出3万元的计划。今年有25支全垒打，共捐出75万元，帮助弱势。很多人应该就觉得杨代刚这么瘦，对不对？对全垒打应该有点难。可是自己想证明自己，选的这个挑战。但是证明自己办到了。打击火力也是很凶猛的，就是能够回馈台湾。对于接下来的计划，杨代刚表示以养伤为首要目标，期待明年以最佳状态帮助球队重返总冠军赛。中央社记者张智彦、简玉琪台北报道。